和男朋友互相送对方礼物，你送了什么？香水啊！你太臭了，你哪哪都臭，你嘴也喷点，胳膊窝也喷点。送你个刮胡刀，白天你亲我的时候刮我好几下，挺扎的。增高鞋垫，踩上吧，争取踩到1.65米。今天就别让你按5楼，我只能按到这。我明确告诉你，我身高是1.8米，不服拿尺子量一下。1.85米。你看我现在只需要稍微穿一些带跟的，就差不多能1.85米了。看一下，你看1.5米。这是啥呀？假牙套，戴上吧，你们都是叫老模样。吓老子一跳！